心中的谜让人陷入妄想的边缘，混淆了真实与虚幻的界限，需要另类的灵感来厘清。欢迎各位来到 Neko 的说书时间。是的，这一次我们要念的是寄情的感应。然后这本书呢是Facebook 上一个朋友推荐我念的，然后因为就是我有开始在朗读一些文章书籍，然后这一位朋友因为也是那时候我有写一些书评，好像是吧，好像是因为我写了书评然后认识他，然后反正就是一个因书会友的朋友，然后他觉得如果我要开始念这本书的话，他第一个推荐我的是这一本。很让我意外呢。然后寄情这位小说家呢，他的背景蛮特别的，他是专门写推理跟恐怖小说的小说家，而且目前就那个书的封面写说他目前就职于科技业，也就是说一个科技业的工程师写小说吗？很酷欸，因为在我的印象里面理工科跟文科的类组是两个很不同的领域，而且这两个类型的思考路线不太一样，就是这两种人的思考路线不太一样，所以能够看一个理工科的人写小说，我觉得很酷。然后他也同时是第四届皇冠大众小说奖的首奖得主，所以是一个非常厉害的角色。其实在台湾写推理小说的环境我觉得没有像日本或是像美国那么好，尤其是日本的推理小说是真的都就是还蛮厉害的，是因为他们社会案件特别多的关系吗？我希望我们不是慢慢迈向那个路线走啦，我希望我们的社会案件就是慢慢也就是趋向单纯化，对，但我们的想象力可以无限丰富 OK。 所以看了寄情这本小说其实我还蛮开心的，因为我自己看他的书就是这本感应这本书呢里面有四个小故事，然后我挑了第一篇打算念给大家听这样子。那他这四个故事我觉得并不是我看过最恐怖的小说，论恐怖小说来说的话，我大概随随便便可以念个一打的人命都写得比这个恐怖很多，像是乙一啊或者是什么，可是他我觉得这本小说他的奇幻的部分吃重比较多，然后配合一些推理跟逻辑，我觉得还蛮值得推荐大家念的，就是值得大家去看看。那因为这本书是2010年出版的，可能那个时候算是比较旧的书了，四年前的书了，那个时候皇冠出的书其实是比较没有那么亲民的，就是它是适合阅读但是不太适合朗读，大概大家没有录过这方面的书大概不是那么清楚。所谓适合朗读的书可能对我来说啦，它的间距要拉得开一些。那这本书呢基本上它的字有点小，我不知道是不是皇冠出版社为了要把页数压在一定的页数之下，所以才把字弄得这么小，然后间距弄得这么挤，其实看起来就是念起来比较容易念错还什么的。我自己私下念了两三遍录音的档案我自己都不喜欢，所以你们就多多包容我吧，因为我对于这个要求比较高一些些。那个不要这么龟毛嘛。好啦，那就这本书呢它的 念的难度又高了一点，是因为作者呢他把这四个故事串在同一个故事
背景之下，所以呢这一集的影片我需要稍稍解释一下它的故事设定背景。故事设定背景呢，我们的主角是叫做张君健的一个男孩子，他生于1978年，没错，主角是有生日的，1978年7月20号，巨蟹座，从事特殊的独门生意，专门解决一些违背常理无人能解决的问题，拥有敏捷的头脑，矫捷的身手，能在绝对劣势的环境里扭转局势，而且能突破心理盲点，求得真相。此外，他的童年有一段黑暗的遭遇，而921的灾难更进一步开启了他特殊的感应能力，偶尔会帮助他克服难关。他在偶然的机会下结识了作家季晴，希望能借由季晴将他的奇特遭遇写成小说。怎么样，有了这一段你会不会觉得说不定这些故事是真的？我觉得还蛮酷的，该不会这些故事是真的吧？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就真的很酷哦，因为这个小说家这个张君健张先生，他是在一个就算侦探事务所工作，因为他事务所的名字太长了，我要找一下。他在一个事务所工作，这个事务所的老板叫做廖书，廖天来，对。然后他这一间的事务所，俗称征信社呢，叫做廖氏征信咨询协商服务顾问中心，名字长到一个不可思议。对，那反正这一本书的小主角就是刚刚我念的那个张君健，然后廖叔其实不太重要，还有一个更不重要的秘书小姐，就这样，你们要知道的就只有这样，后面这两个人会不会很重要呢？自己去看咯。怎么可以全部念光光呢？好，然后他们张君健在第一篇，也就是接下来我要念的这个故事《梦的解析》，他那个时候是去面试，也就是说一开始你就是看到张君健他去那间事务所面试，然后廖叔就是稍微解释了一下他们的工作内容。其实他们的工作内容跟一般的事务所不太一样，一般的事务所可能就是那种就是征信社，就是那种抓奸在床啊，捉猴的那一种，但事实上他们的征信社主要是针对一些日常生活人的压力产生的一些奇特离奇的案件，针对人心的侦探。然后他们在第一篇里面有说到一个我觉得还蛮特别的词，像是安乐椅侦探，就是那种只是坐在椅子上，然后就可以听故事，听那个委托人解释，然后就可以知道案件的走向跟谁是凶手等等的这种很厉害的角色。最有名的安乐椅侦探就是福尔摩斯，对，所以挺酷的他的设定。那第一次这个张君健先生他要接的第一个案子是由一个叫做陈贵人委托的谋杀案，很酷啊。这个谋杀案呢，是出现在梦里的，也就是这个陈先生他每天晚上都做着一样的梦。那么我来引用一下，这应该不算念吧，我来引用一下他委托的内容，接下来是陈先生的委托内容。每天晚上我躺在床上设法入睡，只要一想到非得进入同样的梦境不可，我实在心神不宁。时间不知经历多久，在我意识逐渐模糊以后，一下子切换到清晰的画面，
那是在黑暗之中突然出现的强光。哦，不，与其说是强光，无宁是光线在我所在的黑暗之间的反差太大，导致一种令人不快的晕眩。然而，只要随着光线看过去，就会发现光线来自于一面脸孔般大小的镜子。至于我所在的位置，则拥挤地堆叠着各种奇怪形状的石头。我有点头痛，不知道自己是怎么来到这里的，但光线里出现争吵的声音，引我过去一探究竟。我透过镜子看到了不可思议的景象。陈贵人的语气变了，仿佛自己置身梦中。那不是一般的镜子，从镜子里看不到我自己的脸，只看到两个人，他们的身材修长细瘦，穿着蓝色戴白帽，彼此贴得非常近，不知在激烈的争吵什么。此时其中一个比较高的人突然拿出一把刀子，往比较矮的人肚子上用力刺了下去。矮个子没有发出任何声音，很快地倒了下去。此时我想我大概是发出了惊叫声，引起凶手注意，他马上朝我方向看过来，我的腿突然发软，跌坐在地上。然而恢复冷静以后，我并没有逃命，反而想快点去救人。我发现墙上虽然还有其他镜子，但连一扇门都没有，我必须先找到门。我沿着阴暗的墙面不停地摸索着，也不知经历了多久，我来到墙面上放着更多镜子，但是没有门。在那些镜中，我看到一张小孩的脸，这时候我才发现那是我自己。原来我在梦中变成了一个小孩。正当我心急如焚之际，我偶然注意到其中有一面镜子特别大，却看不见自己。我看到镜子的另一头有一个房间，于是我不由得伸出手来去触摸镜子。令我惊讶的是，我的手居然穿过镜子了。这时我突发奇想，说不定这就是进入另一个空间的入口。于是我不再迟疑，继续伸长我的手。真的，我的手臂也穿过镜子了。很快的，我整个人离开了原来的暗处，进入了另一个空间。当然，上述就是那个陈先生委托案件的其中一个部分。我说了我不会念完，因为 Nico 其实没有得到作者同意就在念这本书了，连皇冠出版社都没有给我回应啊，我好害怕，真的啊。但是我觉得这本书还蛮酷的，而且我打算从它每一个故事都会有编号，就是从它没有谢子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它没有谢子，它只有直接就是编号一二三四五六七八。那我打算从编号三开始念，编号三就是穿过了镜子之后发生的事情。所以你们刚刚一定要听我念的那一段才知道穿过镜子后发生了什么事啊，是不是？听我刚刚念的之后，你们会感兴趣穿过镜子后发生什么事吗？会吗？会吗？会吗？因为穿过了镜子之后，作者不是作者，委托人看见了一只穿着牛仔裤跟雨鞋的猪，然后那只猪声称自己是警察，并且带着委托人到处去征询其他的嫌疑犯。嫌疑犯有雀女，翅膀是手是翅膀的女孩，还有人马，还有圣僧。你们不觉得这设定有够乱七八糟的吗？是梦嘛，所以不过
就是因为陈先生一直重复的做着这样的梦，他没有办法好好入睡，所以才希望我们的张先生张侦探能够帮他解决这个问题啊。嗯，我倒是蛮好奇凶手到底是谁，你们不好奇吗？就让我们偷偷的低调的把这个故事念完吧，希望作者不要发现。希望发现了也不要逼我把影片拿掉。好啦，那么就See you guys， 我们下一个故事再见咯。拜拜。